是那个舌弦呢，我有病人他就擦蜂胶了哈，我就说你这个叫做歪打正着哦，因为你不是蜂胶有效，是正好你保湿了，对啊，正好它因为为什么叫舌弦，它就是看起来像蛇皮这样的皲裂嘛哈，对，那其实是过干啊，你只是正好保湿了，可是你。擦蜂胶其实我们都知道它有各式各样的那个蛋白质、微量蛋白质嘛，哈，微量元素。其实有时候擦了，有的人是会过敏的。哦，对，因人而异了。那其实很多人啊，碰到皮肤的问题啊，都喜欢自己想办法先补救。那这是人之常情啦，也无可厚非啦。可是啊，一直在补救，我就遇到过一个就是做那个餐饮业的人，然后他就想说，他的手啊开始怎么红红肿肿痛痛的？然后他想说，那我自己来补救一下，所以他就想碰水，可能是长霉菌，听人家说，所以就开始擦霉菌药膏。对，哎呀，怎么擦了1个月没有好，怎么越来越严重，而且还越来越痛，有的时候感觉睡觉的时候还发烧，然后到最后不行的时候，才有朋友跟他说，你应该去看皮肤科吧。我一看下去，我就说，你再下去你要蜂窝性组织炎了，哇，我终于等到你了，所以抗生素打下去，然后湿疹的药擦下去，然后该吃的吃下去，然后就好了。就弄好了，对。但是这样子的过程，其实你早在1个月前就可以把它弄好的，对。那甚至还可以预防啊？怎么预防？你可以戴手套啊，对不对？那你洗碗，你可以尽量用凉的水啊。如果你早一点来看，我就可以告诉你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是觉得。补救适度就好啦，适度就好，对，还是找专业啦，真的是找专业，不要硬，不要那么，不要硬盯。治疗师回应到刚才那廖医师讲哈，那因为其实之前我们有病人哈，他们是来看，实际上他也是做咖啡厅的，那他们也是做服务业嘛，那他们实际上是来看腰痛，腰痛看完之后，他就说，可不可以顺便问一下？这手裂掉怎么办？可以这样顺便看手，太顺便了吧？所以我跟他讲说，这个不是我们专科啦。我说你然后去看皮肤科啦。那我就跟他讲说，他说他有，他说之前他各种各样，他网络上也买了各种各样的药，然后他各种各样的药都试过了。然后呢，他说怎么擦擦的、吃的、抹的、涂的，他都全部都试过。他说裂还是裂。然后我就跟他讲说，跟之前那个廖医师分享的一样。之前呢，就有医师跟他讲说，他其实涂了药之后，你不要再去碰水。那我就跟他讲说，可是他说他餐饮业他一定要洗。那我就是跟他讲说，而且他你知道戴的那手套它里面会流汗。对。所以外面下大雨，里面会下小雨，它泡在水里面。好湿啊。对，那我就跟他讲说，那你可以戴一个薄的棉布手套。对。然后外面再套那个防水的手套，那你这样擦的药就不会一直被洗掉。那可是还是请他去找那个皮肤科专科医师。对。如果有伤口，我觉得不要一直去磨。你知道我朋友就是这边一圈这样，很像胡子这样，痘痘红一条。然后我认识他2年都一直这样，直到有一天我们在看以前的照片，我就说，你以前没有这个你为什么现在这样？然后我就记得他常常跟我们出来吃饭，他就会这样一直这样抠，然后好了他又抠，对，然后长出来他又抠，然后手很脏啊，很多细菌，他就一直抠。我画家去看皮肤科，现在完全好一半。今天我们是皮肤科专辑没有，因为皮肤科容易自己想办法治疗的真的很多。不要 gay 搞，自己要赶快去看医生。好，这个天气变化。感冒、呼吸道问题多，这感觉熬夜的加班，免疫力下降也会加班这种还有那种换季。对，但因为感冒，我本身是推崇就是用自己的身体的免疫力去战胜它。你不要看医生的，对，我会觉得这样子，介绍就300块就可以挂。对，但是我觉得就是吃西药会对身体会有副作用，或者是对肾脏不 OK。你这几年代的观念啊，你是华来的人吗？可是就是身体自然复原，就代表它越来越健康，就没事的病毒。如果万一没有复原，你是不是拖着越来越糟？真的，你生病就是要赶快好啊！来做这好吗？对，可是但你不要再聊，你要被教训一整集。原来是冷静。好，让你讲。对，但因为我就是习惯这个观念，然后我每一次的感冒自然而然就都希望让自己越来越自然好。
然后但最近几年开始发现年纪上来之后，就是年纪上来对，就是好的速度越来越慢。是不是？对，有一次我印象比较深刻是，他快要过年的时候，然后就感冒发烧，然后我就想说这次也一样，我就睡觉喝水，然后就尽量自己休息，让他自己好就 OK。结果到除夕那天就最严重，然后年夜饭不能吃，所以整个从除夕到开工，我基本上就是躺在床上。然后根本就是像废人一样，然后也没办法吃东西，没胃口，然后澡基本上也洗1-2次而已。所以现在我学到了哦，就是紧绷3天哦，你还要撑3天？对，我就想说能够让它自然复原，战胜病毒，就会觉得身体越来越健康，越来越强大的这种感觉，训练自己的这个免疫力。对，就现在撑到紧绷3天，不行的话再有力气去看医生，然后还要有力气哦。对，没力气的话就是可能吃个再多2天。没力气叫救护车，这就是为什么重症患者越来越多。这个3天已经值得赞赏了，跟你拍拍手。我进步了，本来是13天。李医师，其实哦，感冒如果硬盯的话，最后往往都会爆发，因为小病不治，最后又变成大病。对啊，那像这种很强的病毒，最近有 COVID 啊、流感这种，越强的感冒病毒一定会诱发身体越强的过敏发炎反应，那最后就容易在身体的耳鼻喉这些部位产生一些并发症。那我们就最近就遇到这样子的案例，有一个阿姨，她一个60几岁一个家庭主妇，她因为在家里面啊不用上班，所以她生病哦，有时候被家人传染到，她就在家休息，通常3天5天也就会好了。对啊。但是她前阵子就是家人感染到新冠肺炎，她也被传染到确诊。那她也想说现在都轻症化了嘛，就在家里休息一下。结果1个礼拜没好，2个礼拜没好，咳嗽越来越严重，而且变成整个晚上没有办法睡觉，那咳到甚至有点想吐，然后肚子太用力咳嗽的时候，还会有点漏尿的状况。拖到这样子，他才来看。那来给我们检查的时候，我们一听，他肺里面全部都是那个 hue 像吹口哨那个声音，他这已经变成急性的气喘。对，我们就赶快给他安排治疗。那还好，他的状况慢慢稳定下来，没有到需要住院、需要跑急诊的这种状况。但是哦，拖了这么久，咳嗽这么严重，不可能说吃药3天5天就会好，一定是需要比较长时间，3个礼拜、4个礼拜，我们慢慢才把它这个状况控制好。那这个。所以小病不治哦，最后都会变成大病，一定要积极治疗。对，可以。其实应该是这样说啦，真的感冒，你说啊硬盯个3天 OK， 可是问题是你真的知道你是单纯的感冒吗？对啊，就像最近我们在急诊常常遇到就是流感啊，然后因为现在新冠很少人在验，可是有时候我们其实验还是新冠还是都在社区里面有在流行。那我们之前遇到一个也是年轻人，他其实也是30出头吧，你应该30出头吧，对不对？然后他其实他也是觉得他自己感冒嘛，他没有看医生的习惯，因为他就是不喜欢去诊所排队，他觉得那个很麻烦，所以他其实就会去那种就是像外面的药房，直接去买综合感冒药。那最好笑的是，他那一次来看急诊是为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因为他去那个药房买综合感冒药，要爬楼梯，然后就很喘到这里。他们家楼下有 7， 我在那边喘到楼梯爬不上去。对，他来的时候血氧剩80几。他其实他自己觉得他是感冒，然后我们去听，其实他是气喘。他是气喘，所以他血氧掉，所以他那个楼梯，他平常上下楼梯的家里面的楼梯，他已经爬不上去，他血氧太低了。所以你真的知道你只是感冒吗？不一定知道啊。对了，当你的症状跟平常的一些喉咙痒，然后稍微的轻微咳嗽已经有差别的时候，你要能够区分得过来。你如果区分不过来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就现在对诊所，其实台湾现在诊所真的太方便了，对，去看一下，至少医生如果只是单纯的气喘，没有到血氧很低的话。不一定要来看急诊，但是诊所其实都可以帮你做鉴别诊断。最重要，医生可以对症下药。对，一发现气喘的话，针对气喘的药
开给你就好。对，我觉得好像过了40岁之后啊，你好像只要稍微有点累呢，或是那几天睡不好，身体的防御力好像就会下降，开始你就会觉得想要咳嗽，或是喉咙就会觉得痒痒的。但这时候呢，我就会觉得老祖宗的智慧一定是最好，而且是食补是最安全的。所以像是啊，我就会去买一些水梨啦，或者是一些橘子，然后去把它蒸熟。那蒸熟的话，其实它就热热的嘛，又有维生素。但是呢，因为你就是蒸熟，想说要加一点甜甜的东西，就会撒了一把冰糖。结果后来你就会发现，冰糖不小心加太多，好像就痰会更多，或者是觉得有点痒痒的，想要出门去买一个水果的时候，不小心就受风的，反而就更严重。后来啊，我就有妈妈朋友推荐我说，如果你是喜欢食疗、喜欢去温补的话，其实有个枇杷饮很厉害，重点是它还加了女生喜欢的燕窝。就是这个加了燕窝的枇杷饮，我跟你说，我在市面上找过所有的枇杷饮，只有他们家的才有加燕窝。而且大家会觉得说，燕窝到底吃多还是吃少？我给大家看。这个呢是219克泡发好的燕窝，219克满满的这个燕窝，全部浓缩放在这一盒里面。对，这一盒就有这么多的燕窝。然后呢，所以就是这一条里面其实就有7.3克泡好的这个燕窝，所以很浓。而且这里面呢，每一条里面它的包装上面就直接告诉你哦，20%就有这个燕窝的萃取在这个里面，一条里面有20%耶，所以它的浓度算是很高。再来，你知道枇杷饮其实你知道很多人都有，但是他家的特色在什么？它的这个祖传的秘方已经第7、第8代了，也就是有200到300年的历史。然后它的萃取技巧呢也非常的科学，非常的厉害。因为你知道里面其实有很多的汉方，汉方里面呢就会有根、有茎、有叶。那针对不同的种类或者不同的根茎叶的地方，它的萃取方式都不一样。所以不同的萃取方式全部浓缩在这个里面。再来，我给大家看看它的质地。第一个很方便，对，就是很枇杷。然后呢，我把它挤给大家看哦，你看它非常的浓。哇，里面有燕窝浓稠。我刚刚吃到第一口有觉得哇，好浓郁，非常浓郁。然后那个，我跟你讲，我最怕的就是枇杷膏的那种甜，它不会。对，因为它是满满的蜂蜜，而且很直冲脑门的凉爽。它有加一点那个薄荷，这样子过来，你有发现到？好像通体你的那个上呼吸道那个整个就会觉得呼吸你觉得这很舒服。边都是很清爽，然后好像很开朗的样子。没错，心情也变得很好。所以我现在只要一换季啊，或是天气有点微凉，我就是每天一条。甚至我家小朋友也喜欢吃，因为它就是一条这样吸，就会非常的方便。所以我个人觉得还蛮厉害的。真的，心胸不宽广的人都宽广了起来。真的太酷哦！可是你知道，颖欣刚刚讲的这一个哈，这个燕窝枇杷饮真的很厉害哦。因为你知道燕窝以前谁在吃的？皇室，是不是？你们现在有没有感觉每个人都是皇室？因为它里面有这个水溶性的蛋白质，因为水溶性蛋白质第一个好吸收嘛，所以你发现很多老人家有没有都会去老了才吃燕窝，因为它蛋白质吸收度不够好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吃到这样的燕窝，真的是很棒。然后。你知道燕窝还有一个里面有个东西是非常重要的，它叫做唾液酸。对，它的浓大家有听过唾液酸吗？才有的在医学上就是燕窝酸嘛，你知道吗？它光现在在所有的食物上面，你知道吗？什么东西等同这个燕窝？有这种事有初乳。妈妈的初乳营养成分2滴耶，那个还要针管吸，哎呦，我跟你讲2滴耶，吸完就没了。所以你看它有多珍贵，你知道？而且它里面来讲的话，像这个里面来讲的话，它还有燕窝里面我们有所谓18种的人体必需氨基酸，好，然后还有呢我们的粗蛋白，好，还有呢数百种的微量元素，其实这些都是我们身体要的。不是说啊燕窝好像就是只有养颜美容、维持活力，没有哦，因为它对于我们身体的机能有没有像你们变了天，身体机能要调节的时候呢，它也非常的重要。所以我会觉得说，它这支厉害在于说，它的燕窝酸，就我刚刚讲的唾液酸也很高。对，所以疫情前后，大家们都觉得身体有点怪怪的，不管前或后，有很多是不是有些后遗症？这个时候汉方突然发扬光大，有没有？这是全世界的事情，它发扬光大。它这支里面呢还有什么鱼腥草，还有野生的桔梗。野生的金银花、野生的甘草，你知道这个样的配方，其实在我们日常保养刚刚好。所以为什么我们吃下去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
头牌的高哇塞，你外面女高音谁做的？突然，我刚才口干舌燥。王老板来，给我弄2盒来。但是如果家里有老人家，像我们家有89岁的老人家，像这种秋燥的时候，有没有要换季的时候，常跟我讲说，我脑呢怪怪喵喵，我跟你讲，早晚2条，保证你不喵，好吧？反正是我的荷包得喵喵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